我可以来回穿越到唐朝，在大唐我是无所不能的仙人。陛下，臣已调查清楚，是张守勾结突厥，将幽州上万守军全给害死了，最后就剩下林峰2000人等。原来是张守这个废物，我说突厥怎么敢对我幽州城动手，这次如果不是贤弟给的重卡，幽州已经被攻下了，等到朕把剩下的突厥解决了，一定在草原为我贤弟立碑。什么？庞然巨兽，爆炸，还有打不死的人，看来我那个废物侄子已经死在唐人手中了，可惜了我这侄子的50000精兵了，竟然被一支千人部队灭了。可这巨兽和打不死的人到底是什么，竟能把我突厥勇士吓成这样？来人，给我日夜盯着幽州城的情况，有异动第一时间通知我。虽然协力可汗手底下有250000骑兵，可谓兵强马壮，不过听到这溃兵这么说，也决定加强防御。好消息，天大的好消息！根据长安日报所说，陛下前日背脊进犯幽州的突厥，一举击溃突里全军50000，杀敌40000余，缴获马匹羊群50000。随着书生把报纸上的消息念了出来，面前围着的百姓也都是大声欢呼着，纷纷夸赞着他们这位大唐皇帝。陛下，百姓都在夸你呢，竟然三年就将突厥的一支部队给灭了。三年？是啊，当年突厥杀到长安城脚下，逼着我杀了自己的白马，要不是贤弟，此等耻辱不知何时才能报，看来贤弟这头羊还得接着薅啊。走，今天咱们去找贤弟蹭饭去。卧槽，怎么这么臭啊，贤弟在里面拉屎吗？小郎君可是号称仙人了、啊、咋仙人的屎也这么臭啊？李二人一进门就看到苏晨手中夹着一块黑紫色的东西，想要放到嘴里。哎呀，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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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贤弟，你是在那吃屎吗？苏晨抬头看向老李，脸都黑了。卧槽，老李你懂个屁啊，这是油炸臭豆腐。臭豆腐，这玩意真能吃吗？来，你两个也尝一尝，这真的是能吃的东西。放心吧，我还会害你们不成？这玩意闻着臭，吃起来可是香得很。李二和房玄龄一听都是眼一闭，直接丢到嘴里。刺激！这臭豆腐闻着虽臭，但是吃起来还是别有一番风味啊。不错，味道确实不错，就是这玩意吃起来太刺激了。来，再喝口葡萄酒，这臭豆腐最好的搭配就是这葡萄酒。就在这时，一身贴身布衣的程处墨也从后院走了出来。先生，你怎么又吃假屎啊？卧槽，怎么陛下也在吃啊？那个先生，下午咱们训练什么呀？下午啊，下午20里负重跑。又是跑步，一点挑战性都没有啊。先生，什么时候增加训练难度啊？几天未见，怎么就这墨黄了？竟然在我这个千古比地面前装逼。哎，我那几个不成器的儿子，我这千古一地怎么能生出这么几个不成器的小子？风头都被程咬金家的儿子给抢光了，这怎么行啊？贤弟呀，我那也有两个不成器的儿子，你看能不能也训练训练？没问题，给我送过来，我给你调教上几个月，保证就连李二的儿子也比不上他们。哎呀，小王君，我那里也有一个不成器的儿子，那就都送过来吧，我可说好了，到了我这里可就一切都得听我的。老李老方，到时候可别怪我心狠手辣呀。没事没事，棍棒底下出孝子吗？你呀，该打打，该骂就骂。前儿太儿，父皇为你俩又找了位老师。父皇，我已经有10多个老师了，怎么还要给我找老师啊？李承乾作为准太子继承人，李二自然对他的教育十分重视，各种大儒那是统统都推给李承乾。这次找的老师可不一样，这次的老师可是神仙一般的人物，这次给你们找的老师可是行军打仗、治病救人、吟诗作对，无一不通，无一不精。什么，样样精通？父皇，这位老师真有你说的这么厉害吗？那是当然了，我可告诉你们，到时候不能暴露自己的身份，你们的名字也要改一下才行。知道了，父皇。好，那明天一早你们就去老师那，父皇开电三轮送你们去。第二天一早，李二开着电动三轮车到了二人面前。父皇，这是什么？这些时日两个人一直待在自己的寝宫中，两人还未曾见过这三轮车。然而李泰从小就对于这种机械十分喜爱，工部就是他小时候最喜欢去的地方，看到这种机关造物极其兴奋。这是电三轮，就是你们那个未曾见面的师傅整出来的。真的吗？我这老师还懂这个，看来我这老师能给我带来惊喜啊。上车走了。此时的李二就如同送孩子上学的一个老父亲，不一会三轮车就抵达了苏晨的酒馆后院。贤弟，我连我这两个不争气的孩子带来了。这玩意也不像神仙啊。